以炒作著称的中国富商陈光标抵达美国纽约，他在新闻发布会上高唱所谓的爱国歌曲，没有一个人鼓掌，而他宣称要收购纽约时报，但是纽约时报也拒绝和他会谈。陈光标看似滑稽的人格背后，却传出他曾经对调查记者进行死亡威胁。南方人物周刊记者向新唐人透露，陈光标跟中共中宣部的关系密切。陈光标自称中国首善，以百钱墙发现金救助贫民来博取慈善家美名，但是大陆媒体对他充满怀疑。首先他的捐助没有任何有发票的，没有拿出来就给谁谁看，就中央电视台虽然采访他，那完全是他背书的，并没有拿出一个有信服力的证据来。另外一个就是他高调的发现金，没有任何一个机构第三方来出具证明他发了多少钱，他捐了多少钱。第三，他的生意来源他一直讲不清楚。陈磊透露，陈光标跟中共中宣部关系密切，连央视也为他背书。陈磊表示，陈光标的确跟一些高层官员走得比较近，似乎还有军方的关系。陈磊在上海复旦大学采访他的时候，他开的是一辆军牌的车，有一个军方的司机送他。在南方人物周刊刊出质疑陈光标的文章之后，陈磊受到了威胁。司机是我，还有那个赵和娟，还有新京报的孔普，还有中国经营报的叶文天，只要做他负面报道质疑他的，都受到了一些威胁。我们的邮箱里收到了很多那个血淋淋的很恶心的尸体的照片，啊，我手机上也收到一个匿名短信，说我们的身份证号家庭地址他都知道。陈磊也录下了在采访陈光标的过程中陈光标斥责和威胁他的话语。中国经营报主任编辑李斌日前在网易上披露了这段对话的文字。陈磊问陈光标，你曾说要把财产全部捐出去，举行个公证仪式，什么时候公证？陈光标威胁说，你还年轻，小伙子，可以搞其他人，到我你要注意，我只能这样提醒你，到时候可能你连怎么进去的都不知道。陈磊表示，陈光标声称收购纽约时报完全是在忽悠和炒作，因为他说话不负责任，所以纽约时报不理睬他是明智之举。